今天用粘土搞个辣妹妹装盒子，超简单，一起来试试吧。美妆小盒子完成，邀请我的辣妹朋友辣米来试试看，穿搭和妆容都好好看啊，透明眼片让眼睛更加灵动，女孩子真是很可爱的生物，好喜欢。今天的美妆盒子都学会了吗？哦，吼吼，刚开学就催中秋节作品，那我就捏个简单又好玩的中秋节摆件吧。今天来捏有手就会的可爱猫猫点点杯，那就得先来捏几个小杯子，方法都差不多，捏点不同的装饰就可以。我捏了三个杯子，当然想捏个五六个也是没有问题的，小猫咪都会捏就自由发挥吧。最后把它们都堆一起，谁家的小猫咪这么调皮呀？原来是我家的，让我也看看你的小猫咪吧。终于收到超火的新一代 OPPO 小折叠，少女心满满的夺物玫瑰粉，也太好看了吧！看到大家都给它换上可爱又百搭的手机。OB 纸，再戴上手机壳，嘿嘿，三丽欧女孩就是我，外屏左滑直接刷小红书，微信聊聊天很方便，连听歌都可以随意切换，悬停设计任何角度随心拍，还有很酷的新技能，举起手就可以拍照了，外屏还可以直接预览，主打的就是解放双手，太方便了，新一代 OPPO 小折叠简直是姐姐的时尚小心机，我爱死了。超简单又节约粘土的教师节手工小礼物，快收藏一起学起来吧！先用粘土把吧唧盒子填满，玩棒压一条小花边，也可以用手指卷起来，把下面多余的粘土剪掉，很快就捏了5朵，粘在小盒子里，粘土感薄，捏一个小纸扇子，这就是包花纸了。加上蝴蝶结，花花小盒子就做好了，可以捏自己喜欢的花花。我还捏了向日葵，剪刀剪剪就可以了。绿色粘土搓条作为花杆，稍微点缀一下就美美的啦，小朋友也很容易上手，简单有意义的小礼物就完成了。还有一些捏炸串剩的边角料，放一起搅和搅和，搅和成这个颜色，加点白色把颜色调浅一点，这不就是奶茶色吗？最近有宝芝跟我说让我出个简单点的教程，那就来两杯有手就会的小奶茶吧，就是珍珠还得贴外面，给它插上小吸管，多余的长度剪掉，有点单调，再加两个小可爱，这个暑假真是被小帕承包了，最近还很喜欢布丁狗，那就捏它吧，粘在奶茶上，秋天捏的第一杯奶茶是不是很简单？你学会了吗？加油加油。It's half done, friend.